刮台风的时候，把遇到台风来袭的情境融入演奏，抑扬顿挫，张力十足。念国一的黄正士夺得国际青少年古筝比赛金奖第1名，还在念小学的王伟成同样拿下国际第1。和1年级的妈妈都喜欢古筝，说服了爸爸，让伟成从幼稚园开始到古筝乐团学琴。就爸爸说，是男生呢，适不适合学古筝？比如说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可以弹古筝解除自己的忧虑。古筝教学向下扎根，迈入成团20年的风雅颂，老师们也持续追求突破，加入葫芦丝和声乐，听觉上更不同。多少深情的葫芦声。我们就开始去选择乐器进来，或者是老师再去做一些其他的进修，能够为古筝的演奏，加一点点元素。请音乐家量身打造独特编曲，优美肃穆的苏格兰民谣《奇异恩典》也因此大变身。别是用古筝来演奏爵士，我觉得有点难度，很多需要靠左手的按音来让它那些其他不够的音要补。觉得也可以加上一些爵士鼓的部分，那可以加强那个节奏。亚黑奶给为推票作品，这是我们的代表作品啊，作品1T15，作品很特殊，不拘泥标准化，也正是艺术最美的地方，保有独特的自我，然后延伸新的可能。我们讲音乐艺术，艺术的这一块是在演奏者身上很需要被看到的。用音乐的快乐去带领孩子，古筝的世界注入更多新血。我们也在引导者的身上看到音乐艺术的蜕变。那係藝調嘅代表作品1T15，那係藝調嘅代表作品1T15。